原标题：英军维修并回收德军项式坦克歼击车，最终成为镇馆之宝。1944年5月24日，德军第653重装甲歼击营的一辆 SDKFZ 184项式坦克歼击车的发动机在行军过程中突然起火燃烧，车组成员不得不弃车。很快，英军部队发现了这辆保存基本完整的项式坦克歼击车，赶紧呼叫维修部队赶来回收这辆珍贵的战利品。在绞盘的牵引下，项式坦克歼击车被拉上运输拖车。后来，这辆项式坦克歼击车被送到了美国，至今收藏在美国弗吉尼亚州里堡陆军军械博物馆，成为那座博物馆珍贵的馆藏。返回搜狐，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